车战作为一个主要战争形态，持续了很长。不过，它基本上到了春秋末年跟战国初年时代，就走入了历史，就穷途末路啊。那一般的军事史家都会告诉你，这个西元前541年的一个战役是代表了车战的没落啊。这个战役是当时的晋国的统帅，为了要对付活跃于现在太行山区在现在的这个山西的太行山，在里头这个活动的这个敌人他下令他的部队毁掉战车他说所有人下车，然后把战车毁掉毁车以为行，行就是步兵然后所有人都要下车布战不要再使用战车。为什么这样？因为他要进入山区去追击他的敌人那战车到了山区是完全没有用我们可以说那样的，我们刚才介绍的战车，它基本上要在平坦的这个平原上来进行作战它不可能进入到复杂地形。当我们不认为这个历史的演变是一个这个什么一件事情具有决定性就是说541年以前就是车战，541年以后就不是车战我不想讲，这种历史理解是错误的我们只是说这个是一种这个毁车以为行541年西元前541年这个毁车以为行这个事件，它具有代表性它代表了一种新的战争形态的到来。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改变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战争的目的改变。战争的目的为什么会改变？它是因为整个大环境的变化。当中国从一个地广人稀的状态开始进入一个人口越来越多人口为什么越来越多？因为农业的越来越成熟，发展越来越成熟，可以养活越来越多的人人的营养状态开始变好，所以人的寿命开始延长，所以人口数也开始增加。人口数开始增加以后，人就会去开拓更多的土地，它使得国与国的这个距离越来越接近在远古的时代，因为地广人稀，国跟国之间都隔了大面积的无主地，因为没有人要去耕作所以它就荒废在那里。可等到每一个国家的人口开始增加，每一个国家都开始积极的去开拓新的土地的时候，国与国就开始越来越接邻以后，冲突就增加，战争形态也就开始改变在地广人稀的时代里头，战争的目的往往是围城逼和因为我们说过，在西周时代里头，地广人稀，一个国家它基本上就是一个城是它的中心国与国距离遥远国与国要发生冲突当时的战争形态往往是约日而战。什么叫约日而战？就是两国要打仗，甲国跟乙国要打仗，打仗之前先派使者去跟对方讲说，我们现在要用战争来解决这个我们之间的争执那好，我们就约好哪一天、什么时间、哪一个地点，我们去打仗为什么战争要这样打？因为地广人稀，国与国之间距离遥远，不约打不起来大家战车去找，怎么找了一天都没有找到敌人，跟谁打仗累死了最后仗也没打成因为要碰在一起不容易因为距离遥远然后人烟稀少所以一定要约所以一定要派使者然后约好了挑一块大家都觉得这个地点适合战车跑我们说过战车不能在很多很复杂的地形，战车不能跑，所以要挑选战场适合这个战车跑的地方打然后大家约好了，大家驾着战车到那边冲锋陷阵打一场打完了，输的一方
就逃啊，逃回哪里？逃回他自己的国家里头，逃回自己的城池里头去，因为打输了啊，不敢出城啊。获胜的一方驾着战车追到城下，啊，进不去了啊，因为驾着战车不能上城，对，好，你没有办法开着战车开上那个城，对，好，所以怎么办？在城外面啊，我就围着你，就说你有种出来跟我打，那里头的人就说，反正你有种你就打进来，对，好，所以大家就僵在那里，好，所以输的一方就躲在城里头，获胜一方就在外面包围，好，包围的目的是什么？等待城中的人屈服。屈服什么？牵城下之盟，对不对？好，大家都知道这个成语，对啊。打不赢的那一方，最后不敢出去啊，所以呢，最后被长期的围困，没有东西吃，那只好跟敌人这个投降，说好，我输了啊，我们谈条件啊，所以叫围城逼和，这是早期的这种战争形态。好，车战是在这样的一种环境里头来进行。等到国与国的接邻越来越接近，战争的目的就不再是屈服敌人，而是要攻城略地，因为双方我国家的人口越来越多，我需要更多的土地来养活这些人，所以我要占领土地我不是只要屈服你，我是要这个把你所拥有的一切变成我所拥有的。所以等到战争形态进入到攻城略地的时候，你就要深入敌人的土地里头去作战，而必须面对复杂的地形，不再像过去一样说我要打仗的时候，我可以挑选地方，我挑选地点，因为不挑选地点，其实也打不起来了就是这样好，那现在不行，你不能挑，那怎么办你不能再架战车了因为战车在很多的地形都不能作战，那怎么办？下车两腿走路，任何地形都可以作战。因为战争的形态改变所以这个步兵当然就开始崛起战车就越来越不被使用，所以才会有这个毁车以为行的事情。除了战争目的改变之外整个大环境也越来越不适合战车来使用为什么我们刚才讲过，随着人口的增加，土地发展快速，随着农业技术的改变，传统的这种集体跟生产的油耕制逐渐的被放弃我们刚才说过，油耕制的特色，因为它是集体生产即便这个土地被开垦，它的地形也非常的一致因为你生产的时候，你田埂的方向是一样的，一定你不是东西向就是南北向而且你不会既东西向就又南北向，因为这样不方便，地貌会很一致而这种一致的地形适合战车的运动战车可以顺着这个田埂来开。我们在春秋时代的一些历史记载里头可以看到这样的记录就是两国交战，然后输的一方被迫签城下之盟。城下之盟的里头可能会有一个条件这个条件是什么呢？这个条件就是规定这一个输的这一方的国家，你的耕作方式不能是南北的，或者不能是东西的。比方说，这个甲国跟乙国是东西相邻乙国被甲国打败了，甲国规定说，你的田埂不可以是这样耕作因为你这样耕作，将来我的战车就开不过来，我不能再开过来打你。可是随着这种耕作方式被放弃了土地私有制度开始出现农业技术发展了，金属农具开始出现，一个家庭可以靠着他们自己的家庭的人力去耕种一块土地的时候，土地私有制度开始出现像这种制度体制开始出现。我在我自己的私田里头，我爱直着耕，我爱横着耕，这是我的自由，对我还可以这样耕，然后这边我种一些桑树，这也是我的自由你现在没有人可以管我，我要斜着耕也是我的自由嘛，对不对所以地貌就变成复杂。你过去在这种集体耕作的时候，你战车可以顺着这个田埂开，你现在开不过去了这边开那一家怎么他又改变了他耕作的方向，对地貌越来越复杂，战车越来越跑不动当然战车要被放弃。
第三个是随着国与国冲突的加剧啊，战争的规模也就扩大啊，政府开始动员更多的人上战场，主要动员的对象就是这些原来没有当兵义务啊、没有当兵责任的这些野人，这些被统治者啊。那你动员这些野人加入军队，这些野人过去也没有受到什么军事的训练，他们当然不可能上战车来作战。好，因为我们说了，你上战车上作战，往往需要长期的这个培养养成，对哈，他才能够熟悉啊。那你临时动员这些野人上战场，那他们能做的其实就是步兵。那你说好，那你一个国家拥有了许多的步兵，可是假设这个步兵他没有能力对抗战车的话啊，那其实这些步兵其实也没有用啊。那在这个时代，一种新的武器的发展，它给了步兵对抗战车的能力啊，这个就是弩。弩就是一种机器发射的弓箭啊，我们简单来说，弩是一种机器发射的弓箭，它比弓具有威力，是因为它的弩它的硬度比弓强非常多倍啊，所以它有比较远的射程跟比较好的穿透力啊。步兵拥有了弩以后，他可以在战车逼近之前，把战车上的人射死，或者把马射倒，啊，所以他就可以在远距离里头克制战车啊。因为我们知道，战车对步兵最大的威胁在于战车的速度嘛，因为马跑得比人快，对不对啊？所以这个战车可以快速的逼近步兵，而且凭借着这个它的速度。好，带来一种震撼，好，就像你在走在马路上，那个车子高速向你逼近那种震撼，对不对啊？它会把你撞死那种感觉，所以步兵会受到惊吓，对，好，然后这个它会溃散，对，好，那有了弩以后，步兵就可以有更远的距离，好，它可以在战车离他们很远的时候，他们就射倒这些战车。所以他就具备这种对抗战车的能力。当步兵拥有这样的能力以后，他就可以在战场上克制战车，让它成为战场上的新的主宰。所以逐渐的到了战国时代，我们看到战车就开始落居一个附属的角色。战车并没有完全的消失，并没有完全消失，可它逐渐成为一个附属的角色。